极限半颗星苏通博斯森林，全程无剪辑无存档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好的，一半的血，不算刀。1分08倒完，直接走。步履寻常，可以。好的，5个区块，别让珍珠加载出来。
我去，这个跳！好的，第一个丢的珍珠加载出来了。小心这个高度可能会摔死。我去，没死，小萤火球。好了，应该被吸死了吧。
全体都有，直接起立。拿下，极限半个星，速通木子森林，11分47。OK， 再来播经典节目《落日水》，走。拿下。